坛传奇钱薇娟、台湾飞人陈信安，还有好久不见的空手道小清新文姿云等体坛巨星，一起现身台湾同志游行，让平权也能在运动场上实现。所谓平权哦，这点我也要帮男生说说话，就是说有时候女生在讲平权的时候，就老是觉得一直在讲不公平。其实你想想看，你看像他，就是男生的这个生理的条件本来就优于女生很多很多，所以我的意思说，我们想到的平权不应该是一直跟男生不断的去比较。比如说你在女生的篮球，你要看灌篮当然不容易，但你可能可以换一个角度，你可以看到更多的团队合作，看到很好的执行力等等等等。它不是性别上面的，我觉得现在是一个平权，平权就是要人与人之间互相的欣赏，了解别人的优点跟认同。说到互相欣赏，难得 T1 联盟会长前姐钱薇娟，还有 Plus League 桃园璞园领航员的总经理陈信安同框出现。一直以来球迷大力敲碗的 PT 两联盟合并议题，两人正面接招。我们现在不同的联盟里面，我们各自的努力，但是你知道那个缘分到了，你就自然就会走在一起了。就像今天的路线有两个路线，最后是不是还会走在一起？其实最后的目标就只有一个，还是希望我们国家队有一个好的成绩。只是因为我们在彼此不同的可能不同的联盟，但是我们都是在做一模一样的事情。合并绝非空谈，有了国际赛闯出成绩的共同目标，不论 Plus League 或是 T1 都得彼此接纳，才能激荡出更大火花。华视新闻陈以为、郑雅芳台北报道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